有点困呢，今天。肚子有点撑啊。有人吗？大家看好啊！我就不复活就得了，谁别停我啊！谁别停我！会死的哦，会死的哦！王爷又卧槽！啊，王爷这边拉的铃啊，那个苏苏小蓝狗应该是刀的星吧？然后我把苏苏小蓝狗给刀了，啊，猴哥是谁刀的？我是没看见，反正耗子有在我旁边，耗子是不是你也动了一刀？总共反正倒了三张牌，有一刀是我刀的，我是好人带刀，好吧？我看到那个苏苏小蓝狗在我面前把星刀了之后，然后直接上去给苏苏来了一下，好吧？我这边过。如果说是苏苏先到了，先王爷带刀的话，那这刀对能认，因为我的视角我是看到王爷刀了人啊，我没看到他王苏苏到了先。那你们上面有视角的可以补充一下，那大概率王爷是好刀啊。然后猴哥这个怎么死的可以聊一下，我刚刚是在那个吧台椅那里过。那就我也得听耗子聊了。如果耗子聊得好的话，我就能认下王爷；如果耗子聊得不好的话，那王爷跟耗子就是双狼。为什么？因为我从上面下来的时候，我看到苏苏跟西恩是站在一起的，然后我听见耗子说什么，耗子说苏苏闪开，我就跑了。然后报警的时候，我发现哎，苏苏怎么也死了，然后王爷说是他刀的苏苏，对不对？然后说是苏苏刀的西恩，那为什么耗子要喊苏苏闪开，然后苏苏不闪开，然后去自己就把西恩刀了呢？对不对？这个说不通啊。所以说，在我这儿，王爷也没聊耗子，那有没有可能他俩都是狼啊？是吧？哎，这个逻辑对吧？没毛病吧？那他最起码得聊一下耗子，是不是？他都能看到苏苏去刀了西恩，他都不聊耗子不在旁边的吗？对吧？过了。秀才哥说的不是不对啊，但是按这个情况来说的话，苏苏无责就是去上去就刀希尔，哎，是吧？我感觉这种刀后面跟刀的刀人的那个人，我感觉稍微能放一放，秀才哥，确实不对。然后我这边的话，复活是和朱大强在一起，然后最后面我和他走到了饭堂嘛，食堂那边，然后聊聊猴哥嘛，好吧？那这刀我们先放一放，聊聊猴哥是怎么没的嘛？我和朱大强，我就搁对左吧？边，然后没人王看见爷、吗？耗子，我看我能有不没保，有都一然后样布了。布也在饭堂，我这玩对意儿吧？都没啥用。那太爷后面的你们再聊一聊嘛啊，过。那这就清清爽爽了呀！猴哥没死在饭堂啊，我布拉起，我们三个人我在他饭妈堂就的，对死吧？左边。王爷说了，苏苏到了恩姐，然后他到了苏苏。那如果说王爷这个说法的话，那王爷这个一刀应该是好刀呀，秀才哥这个逻辑也不是没对呀，对吧？先不盘嘛，对吧？先不盘，那些耗子他最早也在饭堂嘛，这耗子跟苏苏跟耗子跟王爷是双狼的可能性，我觉得应该是不大的，好吧？我觉得应该不上的。外之位死一个孙悟空，大强也来了，那外之位就一个谁？就一个猪猪公主不在了，那我就想打这个猪猪公主了，过。如果外置位只剩下猪猪公主，哦，sorry，你来。OK，O 的 K，耗子发言。首先第一点，我是个复仇，然后，反正我是个复仇，然后我跟你们讲当时的情况是什么。首先第一点，我刀亮了，但是我没有去动刀，没有去动刀，好吧？然后就是这个苏苏。啊，苏苏，当时我下来的时候，我、西恩、五耗子三个人，我们三个人复活了过后呢，西恩姐说：“苏苏，你就是那匹狼。”好，苏苏下来了过后呢，然后我说：“苏苏是狼是吧？”因为我是复仇，所以说我就跟在苏苏的旁边。我说的是苏苏，然后说的是，我说的让开是叫他旁边的人让开。然后这个苏苏下来了过后，我听到了一句话，他苏苏说：“哎。”你们看着啊，你们看着啊，然后他就要跑到了西恩姐旁边，去把西恩姐动了，去把西恩姐动了。但是，猴哥和苏苏两个人在我脸上是同时爆开的哇！耗子居然没自尽，他王爷说他应刀了苏该苏，呀。但是我看来，
他感觉像是同时爆开的呀。我说实话啊，我说实话，猴哥和叔叔两个感觉像是同时爆开的，但是又不是。他这个王爷又说到了叔叔，那我有点懵了，反正过。我怎么刚才想投猪猪，现在想投耗子了呢？王爷肯定是好人走的嘛，第二刀开的肯定是好人。那如果耗子你复仇带刀，你这发言主要是太差了。我听一下呆呆王子归票吧，但是我是想出耗子的啊，过。呆呆王子发言，这个猴哥就站在那个茄位啊，知道茄位吧？这饭堂茄位，茄子墙，他站在那个茄位。我的视角里面没看到谁到的猴哥，但我只能看到猴哥啪嚓，然后叔叔啪嚓，就看到一点点小半个叔叔鸡腿，但我没看到是谁到的猴哥。我感觉有可能是刚好卡了视野，我看不到上面的人动的刀。那出谁？我出耗子吧，出耗子吧。然后下一把出猪猪过，不是。我就在十八岁朱大强旁边，他们两个拉拉扯扯往保安室走，我就站在那不动，我在纠结要不要跟过去看他们两个在干嘛。秀才哥从娱乐室右边走上来，从我旁边路过，他没说我不是外置位。那么要出我的太爷有问题，这个耗子有问题，我裸点双狼太一耗子嘛，这能都死在娱乐室，这能打到我身上？先出耗子过。啊，你自己看，猴哥死哪了？太一，你自己看，结尾我复仇，隐形猪。隐形猪，我是死在茄位了呀！你问问秀才，他是不是路过我旁边？我真的受不了了。我是死在茄位了呀！这位置不能随便占呐！一口不吃。哎，他们没人看见吗？啊、你俩是同时爆开的吧？猴哥，你是耗子到的吧？不知道谁叔叔到的，耗子到的，我死的。叔叔耗子到的，很奇怪，就上面倒一个人，我刚要拍鸡腿死了。我来一首危险电影。啊对对，哎呀、啊、过来就死哦。哎呀那墙。哎呀哎呀面面相觑。哎呀哎呀那那个。哎呀妈呀去看一下吧，看看机会。没发现我没人吗？太医发生了什么？太医哇。啊 ，OK OK OK OK， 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猪猪是鹈鹕，十八岁在修灯，十八岁如果有刀的话，就把猪猪给刀了。等一下，我盘一下，等一下，我把猪猪刀了，猪猪是鹈鹕，等一下，出来一个步步，投步步吧，十八岁，好吧，投步步吧。应该不应该是那个狼的。你如果是那个狼的话，我觉得你应该刚刚就开刀十八刀不猪猪了是吧？你应该不会跟猪猪走一起的是吧？到步步啊，就那个走步步啊，十八岁你看到吗？我正义嘛，我到了鹈鹕，我直接秒拍嘛。那个步步从里面来，我听他那个动静不像在拍二吧？他好像是这个动静吧？那个步步头步步啊，步步狼人十八岁，好吧，你就不用去盘我了，对吧？过了。哇，我要是有刀你能报这个警？太医是不相信我的手速还是不相信我的键盘啊？对我被不我被猪猪吃了，我丢猪猪你就是坏坏挺冤枉，哼，对我是看来的，我是看来的，我虽然是坏坏，但是跟你不是我的刀 CD， 是太医能报的，你又是两码事，好吗？对，太医还能，我是还能报到底。你在那里？不是，没人有视野，在我的视角，猴哥，在我的视角，猴哥没死在饭堂，然后你又没有位置，所以你就是外置位，我只能这个逻辑。猴哥死在饭堂，在吸取官，在吸取官。没事，他一天。一天就吸一把呗，我也来吸一把。OK， 来，太医怎么？太医，好人不带刀。我有个大胆的想法，你知道吗？我跟你不至于刀啊，真的不至于刀啊，你没必要浪费，好吧？没必要浪费。如果你，我没刀。随便问一下，
哇塞，这苏苏在脸上直接刀了耗子骑士鱼面刀，铁狼，在哪儿？在储物间和食堂中间那个过道的那个位置，直接全票打飞苏苏。毫无理由啊，直接面刀，刀完就跑，还过。那其发言，那其实这一把能保的就西恩王爷，我们三个人的饭堂。然后秀才哥说：“哎呦，这一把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然后饭堂右边出去了。然后过了一会儿，紧跟着饭堂右边出去了，苏苏也出去了，然后就报警了。秀才哥，你这个想法很大胆，但看似好像并不成功啊！我想听苏苏说。苏苏、朱大强、秀才他们三个人啊，是一起走的。他们仨在储物间往下面走。朱大强提都没提秀才，要么朱大强跟苏苏他俩双狼互踩，要么就朱大强是狼，苏苏是另外一把刀，把另外一品狼给刀了。就这么多。我们听苏苏发言，这轮投苏苏投朱大强都可以，在我这里太医归不了票，太医是一张中立牌，好吧？挂。OK， 首先我不知道苏苏是不是好的，但是耗子应该是加拿大，然后这个十八 Z 铁是坏的。为什么？我去那个保安室，完了之后路过往食堂下面走，那个十八 Z 在外面跟我说：“猪猪，那个耗子站在下面一动不动。”那么谁会站在食堂一动不动？加拿大，对不对？完了之后他现在被朱大强报警了，我现在合理怀疑朱大强到了加拿大，还有这个十八 Z 哦。他在那里跟着我假干嘛干的，猪猪，那个耗子不动，小心他。然后我一个人往书画那个孵化室走，他还在后面跟着我，你知道吗？跟着我就是想杀我，裸点双坏，朱大强十八 Z， 好吧，过。我这边发言，我这边全程在那个娱乐室，然后猪猪也在，好吧。然后那个反正全票先把大枪打掉嘛，他肯定是到了加拿大鹅了嘛，我这边过。我有点想相信猪猪，因为猪猪的危机意识巨强，他如果感觉到了十八 Z 的杀气，那十八 Z 真有可能是那个狼。那按这样说，那真的可以先出大强，那就出大强过。我跟你说，我在桥梁跟朱大强复活，复活之后呢，那个秀才哥就拉朱大强，大强你跟我来，大强你跟我来，大强真的就跟着他去了。我当时就觉得不对，肯定不对。然后呢，我就跟着他们屁股后面，我跟他们俩跟着很近。他们想开双狼双刀，可是秀才哥那一刀没我快，嘿嘿嘿。朱大强过。西恩发言，王爷，你眼睛不要就捐了。那个饭堂就是我跟王拉奇两个人，跟你三个人哪来的猪猪？满脑子只有猪猪。我有点想出你了，你能是什么好？先出朱大强过。先出朱大强可以哦，但是耗子是一张就是在饭堂不动然后猛恩空格的一张牌哦，好吧。然后猪猪我看他一个人在那边，我就说哎，耗子在下面不动然后狂恩空格，他就往下走，说你小心点，怕他能直接出刀嘛，对不对？就怕他是无折刀嘛，我是这样说的，对不对？我是以一个好人的心态去跟你讲的呀，而且我跟在你后面的时候我也没刀你啊，你有听到空格症吗？所以说你也被害妄想症了吧。先说朱大强啊，那如果耗子没刀的话，那就只有是加拿大了，会那样子啊。好过，都在踩大强，我来保你，大强弃票过。你找苏苏这个鹈鹕吃饭吧，过。哎，你队友没了？哎呀，什么都没说，秀才没了。还想沾我一手鹈鹕？不可能！啊！王爷啥身份呢？我兵员。兵员在吃饭，脑子不太好，又兵员不在。走，带你吃饭。OK。不对。不对。嗯，倒错了。本来想刀太医报个警的，刀错了，刀着王爷了。哎，我昨关灯了，凑过来了，凑我刀上了。
吸住了，那这轮出十八岁吧，那没办法，吸我刀上了，这怎么整啊？过，刀错了没事，这把出谁出十八岁？我跟呆呆王子在那个娱乐室，然后那个十八岁追着苏苏往那个娱乐室右边出去，还能听到你不是鹈鹕吗？你是鹈鹕吗？反正他们俩就跑了，然后那个时候关灯了，我跟呆呆王子就留在娱乐室。现在一进来，苏苏都没了，那出谁出十八 Z 呀？对不啦？过，没问题。哇，十八 Z 还把鹈鹕给刀了，好正义。那出十八 Z 过，出十八过。哇，我正义一刀刀个去，刀了个鹈鹕，出我。不是啊，你们想想，那我是狼的话，我不挑个好人刀，我就刀鹈鹕，我就正义嘛，我就一刀啊，对吧？那猴哥差我紧张了吗？我正义啊，我不紧张呀。你们要出我，出我，我就正义刀，你们可以盘嘛，出我刀口也可以啊。过，你为什么不跟苏苏合作一下？过了吧，大侠、秀才哥都没了，那就过了呗。出十八吧，没得下一把吧。哇，恩姐，我天！我能让他活，吃我队友，然后我队友还走了一个，那你说我能留他？那我必然刀了他呀！说实话，猴哥，我差点刀着你。要是赢了，我想把太乙骗过去。好难受，操！我也想杀他，你知道吗？但是不对，不对的话，我一看，我一看。我一看恩姐跟猴哥，不对呀、啊，这两人不是男坑啊！我的妈，赶紧跑 ！Hold K， 我这个加拿大隐形 C， 哇，我真的杀意感知。十八子，你刚刚真的就一直追着我，你知道吗？然后有种那种鳄鱼的关心的感觉。不，下次不追着，直接刀了。行。秀哥，你刚那个距离到不到我，好吧？秀哥是我那个。这玩意儿没用啊，下面不带刀，不带刀站下面，不带刀站下面，我站前位，好前位 ，OK， 我站前位，我站不带刀的站下面，全部让开啊！我的刀出了，能双倒了，站下面啊！太乙，我们太乙啊，不，太乙王爷，十八岁区还关灯的，你们别好 ，OK， 游戏玩不了了。桃子，我在那个太乙复活王爷，十八岁复活的时候，我是遇到了太乙，太乙是选择往电击室方向往娱乐室走，我呢是选择了孵化室那边方向往娱乐室走，我在食堂碰到了耗子，然后呢？耗子没说话，一个人往孵化器那边去了。然后我走到了储物间，发现朱大侠的腿儿搁那摆着。你耗子过来，不报警，那就只能是你刀的。出耗子过。我十八岁，不，太一孙悟空在饭堂开不了这刀过。毛野还有呢，太开不了那刀呢。那这刀不就饭堂里的刀吗？笑死了，过来。这饭堂里的刀吗？没有吧，他秃鹫，我刀才刚好。那叔叔这样就拉进来了，我看着 CD 的呀。那耗子怎么说？我这票先点了啊，当场太多人知道我摁空格了。那你耗子好好说，我这票我就再看有没有加拿大捞你了。我先点，你聊。OK， 我只能贴吧一首胡歌啊。那这票投耗子呗。恩姐又是被谁狙的？恩姐不是在前位吗？我看着，我哥是吧？过了。耗子发言，我苏苏小狼狗刀到了加拿大鹅，恩姐，大强姐站在储物间呢，搁那站着。哈，我从他旁边路过，我说了一声大强姐好，我在桥梁复活，我从桥梁一路跑，然后在食堂这个位置的时候跟苏苏擦肩而过，又去了孵化室发动机，然后到了反应器，在反应器下面我做了一个好人任务啊，你雷打不动我。出去看进度条，全票打飞你叔叔小狼狗，刀到了加拿大鹅，秀才猪猪公主敢提前填标，如果点的是我，他们俩双狼三狼出现了，好吧，十八队我不知道你点的谁，但是你既然敢报，那么我先放下你，如果秀才哥我叔叔公主我身上有三票，
那么你就是你叔叔小狼狗的狼队友，全票打飞你叔叔小狼狗，过。我想打飞叔叔，然后我做了通讯任务进去就可以用了，那进去再看呗，过。秀才说话大家不用管，你们没听到吗？这穿花衣叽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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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小耗子都出来了，那大脸猫都在那儿呢，不是鹈鹕就是秃鹫呗。那他这种不想活的牌，他能是什么好牌？他就是秃鹫呗，对不对？那这个 BGM 只能是他放的，所以不用听他说啊。我们这轮呢，吸引100%是刺客狼手，因为没有任何人能帮他穿这个，就能告诉他身份。十八 Z 绝对是骗枪，我信十八 Z 为好。然后苏苏肯定点的耗子，耗子肯定点的苏苏，猪猪为什么能提前点票我就不知道了。我们娱乐室里边还有王野和步，然后十八 Z 和我，那就可能娱乐室里边还有队友，但他没敢动，知道吧？那个队友他没动刀。哎，但也不一定啊，有可能猪猪可能是狼队友，所以这轮我们可以先出苏苏，看看进度条是不是两格就完了，过。我点的苏苏啊，耗子，你能打我秀才苏苏赛狼？你的耳朵你没听到前面那个头上长两个角的那个太医要出你吗？那不买一送一了吗？已经啊，耗子骑的驴、啊、是不？我好人啊，我点的苏苏啊，过。那就是太医。嗯，我肯定也是要出苏苏的，好吧？西恩，我觉得他应该是刺客狼，抿十八 D 的身份抿错了，自枪了。太医，好吧，全票打飞苏苏，我这边挂。等一下，先别挂票，我是加拿大，但是你们全都打苏苏，那我是加拿大，他自刀自爆吗？反正已经开枪了，我也不怕了，对吧？那西恩大概率还是个刺客走的，我是加拿大，那我想的我应该出耗子呀。哎，我麻了，这但是猴哥他们全部都说出耗子啊。猴哥你不然出苏苏那怎么办？那我单点一个耗子，你们自己看吧。我是加拿大，那我必不能点苏苏啊，他不是到加拿大过。这都能出到我头上，你的演技很拙劣。这都能出到我头上，哇，牛逼！我肯定能出到你头上。鹈鹕没了，我心里是真刚好啊，我鹈鹕没了，少了个鹈鹕，朱大强是鹈鹕。你看左上角进度条，猴哥，好，两个 ，OK， 没问题。鹈鹕死了是吧？有、左上角进度条，有变我，有变我 ，OK， 我单防，好，谁单防谁？这么的，杨哥，太乙，刀了就能知道是谁，太乙还刀啥？太乙刀个屁，他能让他刀？你这只假猴子，给我全票打没太乙，还能让他刀？鹈鹕都没了，我直接派零。那不带个刀，小变形过。真假美猴王，俺老孙打你吧，过出太医。你们有没有注意到，那个秀才在那个娱乐室外面在嗷嗷待哺呢？你口肉都没吃上，好可怜啊！都出太医啊，过。啊，那出太医啊，我还等着发作用。朱大强是鹈鹕，他自刀自爆。刺客狼，我在门口哈喇子流了一地，好人一个没死，也没见你倒个银，就是你怎么不做那个叫什么紧急任务呀？这应该是我见过最菜的一届的狼人，都快要饿死我了，过来。不对呀、啊，我是掐着席地的，我席地是真刚好，然后就爆了，很快。但我只有踩他刀加拿大吧，对不对？我真的出太医。对，过，全为什么能出到我啊？我在这个医疗室看到，我打开我那个望远镜一看，邦兹，两个猴子在那边，但是猴哥，你看他怎么踩我、啊？你先数数数数。哦，就我不在了，哦、那没事了。你跟你耳鼻喉，我俩灯也不关，紧急任务也不打。好人一个没走的，好人一个没走的，我也急啊，我刚昏倒，绷不住笑了。好人全在，死的全是坏坏。结束了吧？应该结束了。我说实话，应该结束了。我也没了。
应该是吞枪了，我感觉陷阱该吞枪了，没有人。就因为知道秀才是秃鹫，我自枪我都不带他吃。你看，叔叔，你抿谁了？陷阱，你抿谁了？这应该是我见过最菜的一件。我猜你，我猜你复仇，你不也并不可能是警长。复仇，我复仇会这样子怎么？好人都活着，说是。嗯，高不复高。太丢人了，我开了关灯的，但他立马拍警了。不不不，就我。哎呀，我的彩虹小马。好。好啊。这我的脸都绿了。王爷，你应该是好人。因为如果你在我后边出生，你是坏人的情况下啊，你应该去做狼任务。对是不对？哎呀，你这么了解我，嗯，确实啊。不要，哎，我操！我按拍紧了，我操！杀完人就跑啊！我聋了吗？不是，不，王爷这么玩可就没了啊你。嗯。先发言，他。猪猪说了，王爷到了，不，还有猪猪在我这儿，然后最后进来的是呆呆，呆呆你后面那个人盘一下，好吧，他们是不出呆的，不出刀的，后面基本上我来罗点一下哦，先出王爷没有任何问题，王爷到了，不，猪猪公主不开刀，呆呆王子不开刀，那么就是，我，瞎了，秀才，猪大强。好不了一点，先出王爷过。我刚才没听错的话，你刚才是不是说我秀才朱大强好不了一点？你怎么把你也算上了？朱大强，我记得好像是跟猴哥一起走的吧？没记错，因为我最后见着他们的时候是在这个保安室和医疗室中间的那个过道啊，中间的那过道，我往下走，他们俩往上走。我没记错的话，那也就是说朱大强也带刀，或者是带嘴。你知道吗？听朱大强怎么聊嘛。但是这把我是想出王爷的，因为王爷这个静音狼装的我觉得有点捞过了。出王爷嘛，太医我铁宝叔叔和浩警长双打，我他们在我说位置啊，在那个保安室门口，那浩子说来嘛，叔叔说来嘛，刀就双打，来刀啪击一下，两个就跪那了，好吧。啊！我刚准备拍，刀错眼，你们就报警了。他要是没刀，那就出王爷嘛。我铁宝太医过。不过这跟我提壶有什么关系？对啊，我跟十八岁，我们的这个保安室复活，然后那个耗子跟苏苏他们两个来嘛，然后我跟十八岁就躲贼远，你知道吗？我怕他们两个一个刀歪来把我们给刀了，然后蹦击两个鸡腿，我们正准备上去拍呢，然后这个王爷应该是吃到加拿大或者刀到加拿大了，好吧？那这票今天晚上去打飞谁？没人打飞了王爷吗？我怎么搁这也搁这抓你抓什么？过了，先出王爷嘛。我是从左下方，然后走到娱乐室的。刚走到娱乐室，我听见猪猪喊的说：“王爷刀了，不，那这把先出王爷过。”王爷还能打勾，那我要出王爷。他刀了，不，然后就报警了。在我视角里面就是这样子，然后。既然大强跟猴哥走过，那大强就是下一个轮次，这把出谁？出王爷，面刀，然后有鸡腿，他不是吃的，是刀的，有腿，过。全票打飞王爷！我跟仙姐就在那个娱乐室那个桌子的左下角，然后我走到右下角，刚好就看到王爷把布刀了，然后进来这个会议，然后当时报警前，我大喊一声：“王爷把布刀了！”全票打飞王爷，过。哟 ，what？ 不对呀、啊，王爷啊！来，还原宿舍探王爷，我丢你！丢你！这谁啊？布，你是什么？我是关鸟姐，我要拍尸体，你给我刀了。
拉奇呢？拉奇他刀完人跑了，你不？他刀完人跑了，我刚好关上了。大家走开！跑的老快。啥？那肯定不是你们俩追着我、哎。哇！王拉奇刀完人就跑了，我去！我不服你的，你的暗灵老奶奶速度都比你快。我搁那观鸟呢，太爷我都没看到。头一次见过这么大方的女孩呀，就当着我脸上做任务、啊，然后就过来砍我呀。那耗子跟苏苏给我一狼人一秃鹫，搁旁边看馋了都。你快爽倒，快爽倒，帮你爽倒了，说。是那观鸟，一看也是个性情对，我在室内观鸟，我在看武器库，笑死。那咋办嘛？绝人倒在你面前，猪猪，我今天没看到，我看到我要拍刀，被他刀了。嗯，是的，很大声。Okay,